俄罗斯总统普丁身边的亿万富翁寡头因为支持亲乌行动连遭西方制裁，不过俄国战争机器却没有受到太大影响，还不停运转着。最近有消息指出，俄国寡头直到战争一周年还能保有巨额财富，是因为背后有中国地下银行为他们提供特殊金融服务。中方不赞成用制裁手段解决问题，更反对没有国际法依据的单边制裁。意大利共和报五日报道，一国金融警察查获一家中国地下银行在罗马、佛罗伦斯、拿波里等城市设立分行，专门为遭制裁的俄国寡头、中国富豪，甚至是意大利黑手党毒贩，每年转账数十亿欧元到他们的中国国有银行账户，确保金元流通或协助逃税。意大利政府表示，中国地下银行犯案手段特殊，几乎不留痕迹，目前已经把全案通报给欧洲刑警组织，调查是否也存在欧洲其他地区。其实过去几年以来，中国洗钱案时有所闻。意大利曾在2017年控告中国银行米兰分行洗钱、造假、贪污，还非法剥削劳工。一国政府还因此设立机制，限制中国收购意大利企业，避免战略资产落入北京手中。如今，中国不但被揭露出在各国广设秘密警局监控海外公民，还存在秘密银行为金融黑名单人士洗钱，这样的恶劣渗透行径让国际社会再度提升警戒。环宇新闻谢中岳综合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